这是某新材料公司定制的联苯炉，我们为它配备了双加热器，并设计了特殊结构，使它可以达到500千瓦的功率。在加热管部分，我们为它配备了备用管和备用端点，方便客户后期自行更换，也降低后续的维修成本。这台联苯炉的设计压力为0.6兆帕。我们还为它配备了可控硅调工器，此外，控制柜内的状态信号和报警信号可以远程反馈至 GPS。根据客户的要求，我们还对联苯炉的进出口温度传感器进行了接口加长，使它在使用过程中更加不易坏、更耐用。